我们今天最开心的事情就是早上生活挂掉之后，我们把它恢复了。记得要付钱。对，要付钱。好，那今天感谢非常多位朋友帮忙。然后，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要线上公民参与的手册跟工具嘛。所以这个访谈大纲已经有朋友开始丢了，参考的影片。还有拍了可以给政府结案报告的照片，看起来很多人讨论的样子，连唐政委都来了。还有那个刘磊俊达跟八六帮忙把他们在做社运的时候，他们会有些事件跟他们自己有些 tools 跟 resources， 就是你要成为一个报名，你应该需要知道什么东西，就帮忙列上来。所以如果这边有很会当报名的人，想要提供大家这些东西的话，也请就是。可以到现场这张这个 iPad 上面去做。那这边想要今天早上因为当就是很挂没办法 demo 我们的产品，那就是我们叫 sense.tw， 那可以 make sense.tw 和 nonsense.tw。 好，那首先你要做的是就你就进来这个页面之后，就是按登录，然后、哦、我是应该是已经注册了，所以注册只需要输 email， 我们现在还没有social media login。哦，登了。他知道出来就。Never nice demo。好，没关系。我等一下，我跳到，这是我买的账户，这个就可以。好，我把它抢了。OK， 那所以这边是，好，比如说像今天，我觉得这个 scenario 就是。我可能有个社会议题要讨论，不管是核电，或者我现在要讨论 Vita 吗，或者 Join， 那资料可能是政府研究报告、政府网页法规、唐凤曾经讲过的话、Join VM 某一篇记录。那以前我们讨论的时候，你就要贴这个连结，然后跟人家说你去看那个第几段，然后截图，然后再用一个红色的圈圈把它画起来。但是用我们的工具的话，你就可以这样把这个复制，然后丢到 Slide。这边可以贴上连接，而且我们现在可以贴 PDF 档，然后你按行动之后呢，这边就可以跳一个东西，比如说原来受国发会支持很重要之类的，我现在乱打，然后你可以加一个 tag， 比如说是 key person。那你可能会 post to public， 然后回到这边的话，这里的话它就会目前就会 aggregate 说大家针对唐凤这份文件给了什么样的意见，下了什么样的 tag。 那理想上是之后我们 UI 会不断改进，就是可能这一次 Vita 完这是唐凤这个方案结果，然后另外一篇有人写另外一篇文章骂唐凤这个没有用，它会 aggregate 在疫情，然后大家可以一起看到。那你刚刚下的 tag 除了可以帮我们分类它是核电还是食安问题之外，我们希望最后你刚刚下的 tag 其实可以变成你的 spreadsheet 的 header， 就是像以前做 spreadsheet 的话，你必须要一直切换视窗画面，把这段东西贴过来放到这个 spreadsheet 上。可是用我们的工具，你可以直接。在那份文件标了100份文件之后，它一次 dump 出来到 spreadsheet。现在页面上还没有按钮，但是，很快就，这我们下个 spring 会做这件事情。然后我看到什么功能没有讲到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你可以到这边再新增注解文章，然后选择档案，就可以标记 PDF 档。OK， 等一下，就是政府的网，政府的报告就是可以，好吧，它又当掉了，没关系 ，Never live demo， 但就是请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，所以对，所以你看这边这一段也是可以 ，PDF 当然也是可以 annotate， 然后就可以这个，比如说这个指法很重要这样子。那我们就是有在，还有在征求使用者访谈的人。如果你发现你常常要在网络上做这种意见的动作的话，可以联络我。然后我们访谈是有访谈费的。还有我们今天讨论了整个
整个计划的架构跟方向收获很多，就谢谢大家。好。